天秤座，进化了天秤座加水瓶座的混合体，在40岁以前。年轻的天秤座是悠闲的，平和的，除了偶尔会为某些选择与决定而发愁以外，他们基本上都是活在缓慢的、平衡的节奏里。天秤座并不想打破现在的平衡，但到了40岁，他们却发现自己越来越难以取得这种平衡了。自己要照顾的人越来越多，单位里的同事、下属、工作中的客户、社会公众、社交媒体、家庭里的伴侣，还有那一天天长大开始变得叛逆的孩子。40岁也是一个人的身体与精力走下坡路的时期，天秤座感到了一种疲惫与无力，是时候做出一些改变了。天秤座最有可能吸收到来自水瓶座的新鲜血液，后者让天秤座非常羡慕，他们怎么可以离群所居，怎么可以只做自己想做的，而不用去顾及别人的感受呢？很快，天秤座发旧线，即便自己丢掉了一些，变得稍微自我了一些，似乎也不会变得太差。于是40岁之后的天秤座开始了艰难而又富有意义的进化，他们开始寻找自己真正想要的东西，并排定了优先次序，对自己不想要的东西他们也敢于说不了，那正是水瓶座的作风。或许在这段期间，天秤座会失去了一些什么，不过他们也终于解脱了束缚，找到了真正的平衡之道，那就是做自己想做的，活得真实一些。二天蝎座，进化类天蝎座加双鱼座的混合体，年轻时的天蝎座渴望拥有一份永恒不变的深情，只可惜他们的要求过高，没有几个人能够令他们满意。外表的安静与内心躁动的不安交织在一起，毒素在天蝎座的心中积淀，30到40岁会成为他们人生中最危险的时期，他们甚至会经历分手、离婚甚至失业的痛苦，也因此而在人群中销声匿迹了好一阵子。不过当人们在看到40岁之后的天蝎座时，却都大吃了一惊，天蝎座的变化很大，仿佛重生了一般。他们虽然还像过去那样的重感情、易深沉，但他们对人生的态度是悄然发生了改变。天蝎座是个相信命理的星座，不过他们可不是因为听了哪位算命先生或者占星师的话而发生的改变，而是他们终于想明白了，也放下了许多自己过去固执的东西。从40岁往后，天蝎座越到老就变得越仁慈、越随缘，他们变得越来越像双鱼座了。在他们眼中，人生不再是非黑即白的，他们终于脱胎换骨了。比起那些爱恨情仇，他们更关注于生命的意义。是的，除了生死，一切都是浮云。三，射手座进化了射手座加金牛座的混合体，年轻时的射手座忙着赶路，根本来不及欣赏路边的风景。或许在射手座看来，路边的那些花花草草不过是可有可无的装点，只有远方的参天大树才是自己的目标。一路上射手座丢掉了许多，也错过了许多，他们却并不后悔。然而经历并不等于拥有，漂泊了半辈子，射手座却依然在路上找不到一个家。40岁以后的射手座不得不面对落寞的人生现实，有些射手座甚至连个家庭都没有，虽然他们可以津津乐道于自己曾经爱过谁、错过谁。这时候射手座无意看到一个温馨的画面，在公园里一家三口在嬉戏着，那个扎尾巴的小女孩认真地看着那肥皂泡，又忍不住扑了上去，但肥皂泡破了，射手座笑了，为什么要追逐那些注定要破灭的泡沫呢？突然他的表情凝固了，是啊，自己的前半生在追逐什么呢？难道不也是那些注定要破灭的泡沫？射手座开始反思起了自己的前半生，他要追求的愿望到底有什么？难道只是一个美丽的泡泡？这个时期的射手座如果能顺利地度过这段困惑期，他们会发展出新的觉知，那就是金牛座活在当下的人生态度。
射手座还会去远方旅游，但他们总会时不时望向窗外，那里就有那些一旦错过就再也看不到的花花草草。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